3月22日，庾澄庆在台北参加公益戒烟活动，穿着白色公益衫，十分精神健康。他说自己能保持现在的状态，就是因为戒烟成功，再加上经常锻炼，所以非常健康。他透露，父亲就是因为抽烟导致肺气肿过世的，再加上自己以前抽烟时状态也非常不好，所以才下定决心戒烟，也鼓励大家勇敢尝试戒烟。先让自己试试看，我觉得你试完你就知道啊，原来我做得到，或者戒烟也不难嘛，我常常戒啊，我一年可以戒好几次，可是最重要是要有这个开始。哈林是一个环保人士，他认为戒烟是对自己身体的环保，对周围人的一种环保，倡导大家都应该为自己，为身边的人着想。另外，最近新版《流星花园》正在热拍，作为17年前老版《流星花园》中经典插曲《情非得已》的演唱者，他还在剧中客串了一个角色。此次新版《流星花园》中，他再次被邀请客串角色，不知道他个人有什么感想呢？我觉得他们都变了，所有的人都变了，只有我还站在那个街角，还在唱《流星花园》主题曲，心里面觉得这个很有趣哈、哦，有一种这个，当然有一点感慨，然后也有一点感动。不仅如此，他的歌《情非得已》也会再次出现在新剧中，作为自己生命中很重要的歌曲。他很开心《情非得已》能被大家认可，同时也坦诚这首歌改变了他对音乐的看法。因为最早我是根本唱片都不想收这首歌，后来旁边的人说服我，然后彩姐说要歌，我拿给他听，也完全没有想到演变到现在这个状况。3月17日是大儿子哈利的生日，当天哈利被妈妈伊能静带着去逛街，而作为爸爸的哈林被问到怎么为儿子庆生时，他表示自己当时没在台湾，但是给儿子送了礼物。哦，我就让他自行选择，哎，他喜欢的潮牌，然后跟他说，请你把那个价位定在多少钱以下啊？因为那潮牌，我的妈哎，有的真的是贵得不得了，就是看到我吓一跳。我本来说让他随便挑，后来我想不行，这样子有点太过分了。他穿的衣服比我还贵。另外，哈林还透露，女儿最近喜欢摇摇晃晃，非常可爱。看来比起事业，现在更注重家庭的他，非常享受现在的状态呀。台北报道。